呀，哎，这个人下不了地了呗？下不了地了，就这给他下了一堆呀。一儿我天天呼啦呼啦的，我真下那么大，我还把粮给包起来了。一儿下了一堆呀，黄明天还有没事儿，没事嘛。上了把鱼都给你弄好，还上了走。多待2天，多待2天。小敏也希望在那待。是。一儿下的我下来一天都没飞过。对，大家都知道哎，那边他妈也是有一点活慌的他，那睡觉都不睡觉，心里面。啊，庄稼吃不家的，真不安心。没事，给你弄好的。爷，看多产的鱼呢。哦，没事，我这会儿先不穿嘞，等我要是出去的时候我都穿了。你这胡子够长呀，我给你刮过了。朋友说你得过肤啊，这个应该没事。这倒疼啥？你就咋刮它也不疼，才知道。现在呀，这句话。哎呀，走吧。哇，你这儿有点破了。哎，呀，这天来了也不知道今天哟。你这站到大门口你就喊着我，你不能走到门口，怎么喊完了又？你走到哪里了？哪里了？别，我没叫他来。那来点儿的，你来了那然后能见见人家豆儿，能不听点事。那豆儿也是一堆多人写的水呢。是啊，正好这边包弄好了。那你咋样啊？我没事了。不得劲，你早说啊！哪门的医院查你不得劲，你不是。一会儿在那放汤包，他买点菜，买个做点吃。把你来一道菜，我给人家放去。好，那你这样吧，你该没事了就我去吧。你再去，俺俩过来。好哈。咱买点排骨，回家炖排骨吃。行。那会儿有5到6斤，那会儿有3斤多。我要这个吧。我能，我能。如果往后做饭，你这会倒对，又下雨。吃饭吧。这玉米炖排骨怪，多吃点。爸，你是吃馍还是吃窝头？我吃窝头。吃窝头啊？给。吃吧。我行。你吃啥？我吃一半馍。吃一半馍馍。饭量那么小，尝尝窝窝吧。咱娘干。热面条的。这窝还可以，不赖了。哎，你就吃这个，平时你就吃窝窝呀？还行，还是这样。好，给你这块肉，肥肉少一点。这块肥。
好吃吧？